他说的书名字都好长哦，虽然蛮好笑的哦。No sir, no sir， 我上手加油！来，各位，礼拜六答应你们要补完。我知道大家都在讲我们音枪的枪的部分，所以呢，我们今天的话就是要来猛男专用的一个强化之书。这一本书啊，它是有台译名的，我看一下，布雷门的摇滚乐队奇迹骑士之书 ，OK 吗？台译的完整翻译名称就这样，所以我们就先以台译的一个为准，好不好？虽然它难念的要死，就算再怎么改翻译啊，一样很难念。以防我讲错，所以我们就简称为乐队书，好吗？基本上是我们的 Slash 强化用的一本书啊，算是非常快就推出了，你就知道它的礼遇非常好。虽然有一半是因为这种东西差不多快卖不动，所以赶快在1-2集内赶快把它推掉 ，OK 吗？今天除了玩这本书之外呢，我还要再补齐一些东西给你们啊。LNG 搭配我们的一个刺猬两侧之书的一个变身，好吧？反正有人想听我们就拍。然后呢，本来就答应你们的嘛，火龙在西游记两侧的一个变身音效，我们也补给你们，好不好？单西游一侧的音效，这样我们就差不多已经算是全部补齐了。然后有一些人问我说，那水剑在哪里？水剑我们开过了，好不好？去留言区看，有网址，想要去看的可以看一下 ，OK 吗？那我们现在就先来介绍我们的新品。我要先说一件事情，完全不知道它这么紫它也太紫了吧！一样是非常梦幻的一个颜色 ，OK 吗？有没有？整本都超级无敌紫，蛮漂亮的，蛮漂亮的。就它上面的图像蛮 Q 的，它是以乐团作为基调，然后里面角色它都是采用动物，各种不同的动物啊，然后全部拿着乐器进行一个演奏。真的不愧是猛男专用的，都特别的梦幻，特别的可爱。下面这段话就是有它的这一本书的一个全名，它是属于我们的物语系列的书，好不好？基本上物语系列书真的是多到快爆炸了。它这个应该算是我现在目前听介绍里面最酷的一本。它这里面的话，就像加入乐团的，他们喜欢在介绍自己时会加入一些那种伴奏，把这元素融入在里面，我觉得是蛮酷的一个设计。上面这的话一样有我们的日语罗马拼音、英文象形字，再来是这一侧的一个发光图腾啊，因为它是左半侧嘛，所以基本上还是设计成左半侧的一个发光图腾形象 ，OK 吗？就是跟我们平常那个皮套看一样，这上面一个喇叭，然后下面就是各种不一样的动物乐器，基本上就是将盖封面上所有的动物啊，都把它做成乐器，非常之酷，非常之酷。配合大家在讲的枪模式来进行一个変身。这样就变完了，好不好？基本上完全没差，因为毕竟他们这个音效已经是完全绑好了，只有差在前面开述的那名称，然后剩下基本上是完全一模一样的，算是一个比较遗憾的一个地方啦。虽然它本身的变身音效搭了2种，已经算是非常之豪华了 ，OK 吗？最主要是我们这边开书的手啊，猛男专用配色啊，非常的粉，猛男都喜欢这种音响啊，然后呢再次盖各种动物形象的一个乐器，然后呢我们现在就马上来帮大家测试一下它在剧中帮大家所使用的一个回复技。这样子就全员恢复了 ，OK 吗？虽然看得出来是为卖而卖啊，但是呢，至少有点回复剂效果还算是不错。来，各位，我们现在玩完枪变身之后呢，再来就是玩我们绝对音效都一样的一个 Second Sword 来吧 ，OK 吗？去让一些观众稍微解惑一下说，这两册书跟圣刃搭配起来大概什么效果，好不好？因为圣刃在剧中的话是有搭配这本书做一个使用的 ，OK 吗？我要讲一件事情，我觉得配音员一定会想说，这会怎么这么长？这个话就像就多少拱，然后这个话长到吓死人，算是非常有趣的一个地方啦。然后呢，在剧中的话，圣刃是有这样变身过的哦，乐团加音响这个手来搭配我们圣刃的一个本身，再加上它的火龙手，由于必杀技基本上都是相同的，所以必杀技就不展示了。
有错觉怎样？我们的猛男骑士基本上他说的书名字都好长哦，虽然蛮好笑的、哦。这应该算是我最后悔没有订日版的东西，因为呢，如果我订日版的话，这2个一定会各有2本啊，全部刷一起，应该会超好笑啊！可惜好不好？如果真的有机会，我就帮大家试一下。这2个也是帮大家验证，没有任何特殊的音效。现在就来进行一个疯狂的一个补完，好不好？说到做到，好不好？哦，我当初想说音效可能就跟我们 Ego 一样，就老鹰那本一样，虽然它的基调是一样，但是它的音效真的是设计的很用心呢。我觉得跟其他书比起来，虽然其他书也会加自己的专属音效，但是这个识别度真的是太高了 ，OK 吗？比我想说好很多哎，不管是单车还是二车，有很强烈的那种齐天大圣的一个风格。很意外，他竟然是使用跟 Ellen Gina 那音效是完全一模一样，让我蛮意外的。我以为他会在一个独立音效，结果没有。理论上这样子算是蛮正常的，因为毕竟这样比较省成本。但是不得不说，我真的觉得刺猬这个图案真的好帅啊！仔细听完之后，我发现其实它的介绍音蛮可爱的，我个人觉得，我觉得黄雷的二侧啦，还是打我的第一选这2侧啊，音效都是非常之不错。所以对我来说啊，我觉得黄雷3侧稍微弱了一点点之外呢，它的其余2侧都非常之棒。好，各位，我们现在都已经帮它做了大补帖了 ，OK 吗？基本上我们已经把所有的疑问全部都测完了。基本上我们那个圣剑驱动器啊，它已经是完全绑定说火、水、雷这3种的才有特殊连着，OK 吗？其他的一概也没有，你必须买他们专门属性的变身的武器才可以进行变身，就要让我们的武器绑个音效，这样子销量会比较好，倒是真的，因为那个本来就是它的一个变身器，所以你不买也没办法变身 ，OK 吗？好了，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大补完，如果喜欢请帮人评分享，每周好，就再见，拜拜。